哎呀，你咋这么顺呢？9点34，其实我早就醒了，但是我没起。走走，起床。起了，起了，起了。这样。嗯。绵绵尿尿了，刚直播说完，他不在沙发尿尿，他就给我来个尿尿。我的好大儿呀！我以为雨停了呢，下来还下的那个蒙蒙细雨。拉粑粑了，接不住了，憋回去了。拉不拉？走。进去，进去，不能出去。没有边界感的人。开门就是俩。昨天烘的肉干，看一看。牛肉，给他仨做一顿熟滋滋。现在要卤一下牛肉，这个牛肉有点老，卤一下看看。用这个锅，高压锅。猪里脊、鸡胸，我要买鸡蛋，核心，好了。哎呀，我要先冷水浸泡梅花冻。小狗早饭，软骨素、藻油、护肝、蘑菇粉、椰不丝。来吧，小豆，咩咩的，雪球的。空空在这里等了，老板，吃吧。给他准备的饭他又不吃了，昨天吃了2顿，今天又不吃了。雪球的护肝。慢慢蒸。我先去趟超市买点卤牛肉的食材，就那些大料什么的。这个狗脑袋。
八角、花椒、冰糖、白砂糖、依钠盐都一样吧？猪肝我要1块，猪肝啊，可以。哦，要2节，葱、小茴香。回家。走，耶，狗头钻进来了，走。好像好了，好了。鸡蛋。动起来了。21块钱的。1、2。大料。整得快。好了，行吧。蔬菜。完再洗漱。香薰蜡烛，滴的温水应该好了。用沫洗。下到1/2，这些大料加进来，生抽、老抽、蚝油1勺，盐高压锅了，一拧收紧。上蒸汽之后要煮个15到20分钟。这个上面是可以看温度的，定时的。这个是可以看温度的，里面现在是41度的。它那个口开始放热气了，泄气了，然后把火调成最小火，定时，我定时个20分钟吧。1、2、3、20分钟，不用管。20分钟之后它会滴滴滴叫我，叫了，关火，让它焖着吧。没有，谁在后面伴我？稍微梳梳毛。球给你个球球。哎呀，来过来，空绵绵来，放干净。起了，宝宝。3点14了，饿了。接下来，我尝一口硬的。剩菜跟剩饭。酱没拿出来，这俩鼻子，先把这点零食吃了。吃饭。
这个没吃多少，这下应该好了。关火焖着，等一下带你们出去啊！我先刷个牙，牙不好。屋里卤肉的味道太大了，我又点着了。4.01，小狗溜溜。雨也停了，带他们多走走。来，哎，去，等一下，嘿，嘿，吃草，吃吧，跑快，跑快，跑快。盖溜子空。到3个快递，粘那个地毯的胶卷5个，迪特消毒水，菜板子，滚蛋！直接扔。粘好了，这里粘了粘。这一卷是15米还是多长？应该好了吧？不好了，这次烂了，筷子一扎就知道。现在也不能切，说放凉了切。5:33了，我准备把他们3个的饭喂了，量好像又大了。来吧，宝宝，咩咩，咩咩的，雪球的，空空一大碗，给吃吧，2顿合1顿。我怕我晚上睡得晚了，到时候再饿，趁着现在还早，再吃点东西。吃完了，留了2个药。球。7:27了，我一直在等科米，科米他妈带他过来洗澡的，正好跟星空再见个面。快在里面，好朋友要来了，我现在去接他们，他们快到小区门口了。科米，怎么感觉又长了？是的呀。口罩拿下来。阿姨抱抱好。哎，那你给阿姨哈哈哈笑一个。我把他抱走了，科米，科米，哎。我把姐姐抱走了，行不行？拜拜。阿姨拜拜。拜拜。阿姨拜拜。好朋友，来吧。哎呀。哦，过来，雪球。
生意好。不是，就之前在那个小区吗？对，就一个猪。过来过来，跟人家合租的，你们全租的，整租的，进来。多不多？哎呦，可米气死了，可米。咩咩也是，你们往里面走。哎呦，哈哈哈哈！哎呦，他自己太高兴了，他不害怕。可米做小无助，不去。乱穿家里。洗澡澡。可米现在肥。好了。哎呦！他现在洗澡没有以前乖的，他的腿不让吹，然后脚也不让碰。咩不干好事儿，进去啊！在，别动先。哦，他俩打架没？真猛！哎呦！那我这一个也是能应付过来呀。啊！他应付不过来。你走了。科米头也不回的就走了，快点吧，科米说，下次不来了。搬家了可能还真远了。你们搬去哪儿？定了吗？阜阳，那真远了，那好几十公里呢。慢一点，然后，哎呦，一会儿就熟了，跟妈拜拜。拜拜。你一天都不让人抱你的，你今天你啊，这是什么？你看，这里面是谁？那给妈妈拜拜。那走吧。跟拜拜吧，妈拜拜。哎，你给阿姨拜拜。拜拜。姑姑也拜拜，给姑姑也拜拜一下。拜拜。好的，空，刹车，进来，拜拜。他们给我带的，沐浴露这么大一桶，公司发的应该。奥妙的洗衣液，出来吧。尿了。30分钟。9点46了，带小狗出门溜溜。外面下了雨呢，小雨。3个一起。这边，现在飘的是那种雾蒙蒙的雨。刷牙。板蓝根，9点59。房间，小爱同学，关闭音乐。他真是个傻子。看这俩，躺好了。睡吧。12点17，晚安，拜拜。